6个多世纪以前，明太祖朱元璋派遣傅有德、蓝玉等人挥师讨伐西南的梁王把扎刺瓦尔密的叛乱。为了巩固整个西南的安定，朱元璋下令军队留驻在西南的高原上屯田种粮，自给自足。同时，朱元璋从江淮一带调动了大批移民进入西南，并让他们从此定居在这里。这些人就是现在的我们，现在的屯铺人。600年的艰辛和苦楚，600年的欢乐和幸福，在漫长的6个世纪中，屯铺人坚定地生活在这片土地上。屯铺人渐渐展现出自己独特的文化和历史渊源。你的名字来自历史，来自历史中那扩大的寂静和辉煌。你的灵魂因为它而激动不已。你知道，那是大地上的第二故土和另一个春天。那是6个世纪的悲欢离合啊，它被人一遍遍遗忘，又被人一遍遍复述。这是你如今的山岗，这是你山岗上吹拂的风，吹拂的时日。这是你的祖先，这是你祖先骨头中耀眼的灵火。这是你的家园，这是你家园中蟋蟀整夜的歌唱。这是你的屋檐，这是你黑色屋檐下的家，你的妻子和小儿女
在田野中劳作，在田野中忍受着生命，也忍受着死亡，忍受着悲伤，也忍受着幸福，忍受着火焰，也忍受着灰烬。从一个地方到另一个地方，你们在地图中行走，你们追随季风和迁徙的命运，追随白色鸟群飞翔的羽毛，从北到南，从西到东，你们是一条河流，缓缓流向远方。太阳升起的地方，一场大雨带来了丰收，也带来历史对英雄的呼唤。而一场大雨即将吹散村庄，即将吹散田园中安静的树林。此时的故土是一片伤心之地，此时的故土被荆棘覆盖，此时的故土，梦想开始延伸，把养育我们的家园抛在脑后，把血脉相连的父老乡亲抛在脑后，我们将成为一次深深的凝望，成为这个秋天树梢对落叶的深深怀念。我们也将成为每一次日出对黎明的期待，成为一段历史对另一段历史的呼唤。白马萧萧，旌旗涌动，黎明前血红的夜色，我们的心脏沸腾着动人心魄的寂静，这是战斗之前无边的寂静，叫喊之前的暗哑。那埋葬了先人的地方，那装下了平原的地方，它将隐没在我们身后。回望，回望，回望，回望。当梦想在我们心中，肩头是祖国和家园，我们心中的热血和激情就要喷薄，尽管还要忍受着烈火和寒冷的双重燃烧，忍受着前方的血和诱惑，忍受着胜利之前的艰辛跋涉。我们听到神圣的召唤，这召唤让我们内心激动，沅江之水清兮，湘江之水清兮，长江之水清兮。而这一切会像梦想一样上升到更高的高原和天空，会在明天朝前方打开缺口。烹羊宰牛，饮酒作歌，大风萧萧，旌旗猎猎，高原的暴风雨来临之前如此安静，祥和安静，
却背离了少女们明亮的乳房。如同黄昏之前的老人们不再记起激情年代的追逐，山雨欲来风满楼，我们是风中的尘土，到达另一个地方。一次血与火的焚烧开始了，来自历史深处的叫喊还在高原上回荡，所有的生命钟情于血液，又对血液怀着深深的敬畏。长矛在石头上碰撞出刺眼的光芒，又开出绚烂的殷红之花。那么多的躯体摆放在村庄里、田野间、日光下，他们的眼睛将长久的弥合，不再对故乡进行深情的回望。勇士们，死亡是上苍对我们命运的判决，而英勇战死是上苍为英雄的特殊的荣耀。我们年轻的身体是祖国的边墙，我们耀眼的刀锋是祖国的边疆，这一切将在典籍之中回荡，恍如昨日，仿佛那每一次的流血与牺牲，仿佛那古老的高原上永恒的日出，
长矛刺破苍穹，火光让黎明提前到来，车轮倦怠着历史驶向属于自己的地方。群山之上，天地之间，太阳放射出久违的光辉，遥远的地平线上，一只鸽子的身影是高原上最动人的风景，一只鸽子的哨音是世界上最动人的音乐，它回荡于大地深处。阳光照耀家园，阳光照耀第二个家园，也照耀着田野和五谷内心的祝福。高原的蓝天属于鸟儿的翅膀，属于更高处的飞翔。高原上的日落是老人的浓茶和烟袋，他会指点羊群回家的路，他将在夜晚留下更多的想象。埋葬了亲人的土地才能成为故乡，埋葬了历史而又唤醒记忆的才能成为命运中温柔的部分。平坝、天龙、两所屯、七眼桥，在地图上它们凸起，就像平地凸起的天台，就像石头上凸起的雕塑。这里曾经是我们的目的地，而今它成了我们的归宿。遥望东边，可以看见更远的祖先们，平原上闪烁的萤火。这是怎样的悲痛和幸福啊！这又是怎样的不幸和欢乐？大地上有太多的方向和风，我们是被大风吹散的种子，而后被大地和历史所收容。那么，让我们歌唱吧，陪伴这时间和夜晚，这清晨和雨露和黄昏的雨露。那么，让我们耕耘吧，陪着这轮回的四季和无法停止的风。那么，让我们生育吧，陪着妻子的微笑和邻居的祝福，陪着孩子们灿烂的未来和神的恩宠。那么，让我们归去吧，陪着星球的旋转和草木的枯荣，陪着这生生不息的焚烧和荒芜。立春雨水，惊蛰春分，清明谷雨，立夏小满，芒种打田不作水，夏至栽秧少一腿。我们叨念着季节和收成，我们顺从，并在顺从中学会拯救，学会珍惜，学会在黎明之前抵达。我们歌颂过的也可能成为伤害，我们抱怨过的也可能成为幸福。秋天是大地对自身的一次赞美，凤栖于梧，鸡栖于石，五谷栖于谷仓，栖于丰收后的幸福深处，并证明着
大地上的光芒，那曾经的黑暗也为之屈服。最终，大地上的一切都被认为是幸福。耕耘者也就是收获者，上苍的祝福围绕着我们，我们劳作，面朝黄土背朝天，我们回想在一个地方，思念另一个地方，那是600年的艰辛和困苦，那是600年的幸福与辉煌。那么我们歌唱吧，陪伴着时间和夜晚，这清晨的雨露和黄昏的雨露。那么让我们耕耘吧，陪着这轮回的四季和无法停止的风。那么我们生育吧，陪着妻子的微笑和邻居的祝福，陪着孩子们灿烂的未来和神的恩宠。那么我们归去吧，陪着星球的旋转和草木的枯荣，陪着这生生不息的焚烧和荒芜。从一种生活到另一种生活又有多远？把门关上，把窗子关上，把家庭中的秘密紧紧捂住，指向流浪的山峰和安静的田野敞开。我们的巷道必须更逼仄，我们的村庄四周砌上围墙，阻挡危险，也阻断了对春天的观望。一群人是我，一群人是他们。人群在高原上被分开，人们似乎永远无法知道对方，也不屑于互相打听。一个春天又一个春天，黑夜和光明的交替带领着时间和时间中的一切。一条大河最终会汇集水和泥沙，从高原上奔腾而下，从山谷里喷涌而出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一条河的汹涌，没有什么能够扭转行星对太阳的注目，没有哪一棵植物能避开太阳的照耀，没有哪一只鸟不向往高远辽阔的天空。我们互相交换节日吧，互相交换种子吧，互相交换微笑吧，互相交换对明天太阳的看法吧。在春天里互相走访，带去春天的信息和祝福。在夏天里互相问候，带去鲜活的阳光和清凉的雨水。在秋天里转身，带去秋收丰饶的消息。在冬天里互赠柴火，阻挡高原上严酷的寒冷。
我们成为朋友和亲人，成为大地上的树叶和泥土中的树根。你中也有我，我中也有你。那渗透历史的不只是血与火，还有鲜血中更为动人的灵魂与情谊。生生不息的土地是我们共同的家。你听，这和平的唱诗给所有的人带去了生命中最温柔的祝福。这来自大地的声音让所有的事物安静，如石头，如旷野的树，如睡梦中的孩子。轻轻的呼吸，想象着石头屋顶上的天空，有蓝天，有白云，有无数只歌哨发出宏大的乐章，这乐章有着深入内心的光芒。从小桥流水开始，从桨声灯影开始，从十里荷塘开始，从一段繁华旧梦开始，那故土的风情还在遥远的记忆中回荡。高原之上，群山之间，我们是外来者，我们也是本地人，肩上两个家人，是肉身的游历和灵魂的皈依。而今我们定居的坚固的石头房子，它们曾经是一座座顽强的堡垒，抵御长矛，也抵御风暴。600年后，它也无法阻挡我们敞开的胸怀。我们已经在这里埋葬了祖先，在这里嫁出了闺女，在这里种下了自己的骨头，像植物一样，我们生根发芽，并熟知四季的更替，知道夜晚和白天的区别，知道田亩中的气息在夜晚会更重一些，知道那屋顶的石板上是更蓝的天，是星辰彻夜照耀着人们，照耀着孩子们。这曾经的梦想之乡，现在成了我们的家。我们曾经是创造和平的使者，而今成了和平的享用者。忍受着莫大的幸福，像尘世中安静的灰尘，远离风吹而成为尘土的证明。这一切将被春天和热爱春天的人们珍藏。他们曾经隐藏在灰尘之中，被秋天穿上了落叶的衣服，但不曾梦见冬天的荒草和春天的大火。漫长的岁月，沉寂的山川，有太多的遗忘成为生活的一部分。如果不是内心的阵阵激动，我们还将沉溺于百年的大梦之中，对自己的妩媚视而不见。这是日常生活对历史的胜利，这是曾经的梦想对最终梦想的皈依，这是我们城堡忍受了漫长的流离，渐渐向太阳靠近，摄像机放映出一条大河对大地上的热爱，典籍中的文字述说着一次浩大的迁徙，而这一切似乎必须经历长久的埋没和孤独，才能让后来者一遍遍复述。从现实回到漫长的时光中，这不是第一次，也不是最后一次。地平线浮动新的梦想，我们将被一个外来者发现，我们的衣装将泄露我们的秘密，宽衣服
大袖子，白头巾，高发髻，脚踏尖尖绣花鞋。我们把自己的历史穿在身上，我们把自己的文化穿在身上。曾经的海客留住于荒岛，发家培育出茂盛蔬菜和成熟的果园。从撒哈拉到神秘的拉美，其中经历了更多的海洋的坏脾气。在一个老船员的讲述中，潮气逼人，黑色的日子比梦魇更为严密，而新大陆的诱惑日夜折磨着人们。他说，必须让人类的足迹遍及大地的每一寸肌肤，并留下生老病死的痕迹。高原是一个突出于大地的岛屿，对海岸线的回报从未终止，但必须在其中搭建一座桥梁，最终让人们在其中行走和往返，让两个原点向中心靠近，最终在一个高点上交汇，并从这个高点开始漫长的旅程。我们看见了这历史深处的涌动，在今天，河流向河岸的靠近成为最动人的过程。岸是大地被时间烙下的痕迹，又引导着时间前进。它内心的力量不为我们所见，那身处其中的故事掀起一个个漩涡和波澜，成为我们最终的记忆。这是怎样的故事被传颂，这是怎样的悸动无法言说，这是怎样的记忆无法抹去。这时候，我们的诉说陷入词语的阵营，而风不语，群山不动，树木不惊，时间不再需要准确定义。更多的旅行者还在陆续到来，他们的内心激动，但并不是朝圣者。他们寻找化石，试图揭开人类顽固的谜底。600年的时间能够改变许多事物，也会出现一次次的兴衰，就连河流也可能干枯消失，改变方向，就连山峦也会适时转身。但是我们不变，如风雨中更为坚强的雕塑，在两个故土之间接受着自然的阳光照耀和雨水的冲刷，接受着岁月的考验，但我们依然不动，固守着先人们留下来的神龛，因此成为高原上的独特风景。每一天都有那么多的旅行者来到，他们带来外面新鲜的风和空气，对岛屿的憧憬使他们的内心无法安宁。汽车在高原的脊背上飞驰，带着旅行者的梦想深入高原的肌理。那里聚守着一群人，聚守着祖先遗留下来的石头，聚守着从故土带来的习俗。故里在身下，温暖潮湿，贫穷厚重，吟诵着春夏秋冬。
宋诗已经开始奏响，锣声、鼓声、歌声、笑声，血液流动的声音。风，且先停下来；河流，且先静下来；地球，且先停下来；宇宙，且先停下来。这是大地上真诚的音乐，这是两个家园之间从彼及此，从此即彼，从夜郎到江淮，从高原到平原，相互间的固守和寻找的艰难历程。它将成为这广袤的大地上最动人的声音。